哆啦 A 梦竟然嫌了静香的裙子打他的屁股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那天静香突然跑来哭着给大雄告状，说哆啦 A 梦竟然拿出奇怪的道具对自己行为不轨，还掀了裙子打他的屁股。看着静香一脸委屈，大雄气得火冒三丈，气势汹汹的冲进屋就要找哆啦 A 梦的麻烦。然而哆啦 A 梦竟然还在柜子里睡大觉，根本没有意识到自己的错误。大雄拖着他就要去找静香道歉，两人一路闹到了空地，哆啦 A 梦还在装傻。哆啦 A 梦死活不肯承认那件事是自己做的。大雄仔细一想，也觉得哆啦 A 梦干不出这种缺德事来。但这时胖虎又来了，上来就给了大雄一拳。一问才知道，胖虎为了应付考试，本来在家里努力复习。这时哆啦 A 梦就出现了，给了他一瓶作弊喷雾。胖虎按照他教的方法对着课本喷了喷，又把书全都吃进了嘴里。谁知道到了考试那天，胖虎一张嘴，课本内容就全冒出来了，然后就被老师给当场抓获。考试也考不成了，胖虎被丢出去罚站，于是就来找大雄和哆啦 A 梦的麻烦了。大雄和哆啦 A 梦一脸蒙圈，你说的这事我是真不知道啊。但胖虎才不听解释，他气势汹汹地把两人暴打了一顿。哆啦 A 梦下定决心要揪出那个冒充自己的冒牌货。这时小夫又匆匆跑来找他讨债，他说哆啦 A 梦拿出了个能让钱翻倍的箱子，哄着他把钱放了进去，结果那些钱全变成假钞了。恶作剧就算了，骗钱这事儿可就严重了。大雄本来不想管，但最后还是答应小夫会让爸爸妈妈还钱，然后他就失望地跑回了家。这时哆啦 A 梦突然看见空中有一个漂浮的铜锣烧，他立马就追了上去，可没想到竟然中了埋伏，被人捆着吊了起来。这时他眼前出现了一个长得跟自己很像的老虎花纹的机器猫。哆啦 A 梦问他是谁，对方把屁股一撅，既然你诚心诚意的发问了，那我就大发慈悲的告诉你，我是来自未来的虎形机器人，因为天生长着这种花纹，被标记为次品，行不更名，坐不改姓。好家伙，这是要来一出真假美猴王啊！这个哆啦 A 梦看不惯哆啦 A 梦明明也是次品，却在这里过得很好，所以他也来了这个时代，打算狠赚一笔。哆啦 A 梦拿着未来的道具，在路边摆起了小摊儿。大雄爸刚好路过，他就拉着人家打算强卖。你看看这锤又大又长，拿它敲头还能冒火，可以当做打火机。大叔你不买一个多不合适啊！哆啦 A 梦拿着锤子就在爸爸头上梆梆乱锤，吓得爸爸都只能瑟瑟发抖。放心不下的大雄回过头来，正好救下了哆啦 A 梦。两人听见爸爸的呼救声，跑过去一看，发现爸爸正惨遭哆啦 A 梦的毒手。哆啦 A 梦怎么能看着对方如此放肆，拿出道具就打算和哆啦 A 梦决斗。然而魔高一尺，道高一丈，哆啦 A 梦刚拿出空气炮，哆啦 A 梦就拿出磁铁，把他口袋里所有的道具全吸走了。趁着哆啦 A 梦还在沾沾自喜，哆啦 A 梦又拿出了捆虎绳，一把给人捆了起来。回合制战斗至此结束，哆啦 A 梦不幸落败。大雄和爸爸冲上去打算报仇，哆啦 A 梦却拦在了他的身前。他说哆啦 A 梦和自己一样都是来自未来的机器人，希望大家能够原谅他，因为自己也有过恶作剧的时候。相信哆啦 A 梦这次也记住教训了。哆啦 A 梦被爱所感化，终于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于是从自己的箱子里回到了过去。临走之前还向大家承诺，自己再也不会恶作剧和骗钱了。哆啦 A 梦笑着让他给未来的朋友们问个好，然后目送他离开。大雄还以为哆啦 A 梦真的改邪归正了，然而回头一看，他们两个人背上竟然又被贴上了拔卡的小纸条，真是拿他没办法了呀。好了，本期问题，你们喜欢哆啦 A 梦吗？欢迎大家留言、点赞和关注哦，咱们明天见。